有一个人死了，他才刚刚意识到自己生命如此短暂，这时候他看见佛祖手上拎了一箱子向他走过来。佛祖说，好了，我们走吧。男子说，这么快啊，我还有很多事件在人间没有完成呢。佛祖说，很抱歉，你的时间到了。那个男人问佛，那你这箱子里是什么？佛祖说，那是你的遗物。男人疑惑地说，我的遗物？你的意思是我的东西，是我的衣服和我的些钱吗？佛说，说那些东西从来就不是你的，他们属于地球的，你带不走的。这个男人又问，那么这个箱子里是不是我的记忆呀？佛祖说，不是，他们属于时间。这个男人又猜了，那是属于我的天赋吗？不是，他们属于因果。男人问，难道是我的朋友和我的家人吗？不，孩子，他们属于你在人间走过的旅途的缘分。这个男人追问，那么是我的妻子和我的朋友吗？佛说，不，他们是属于你在世因缘。男人说，那一定是我的躯体。不，孩子啊，你的身体也是属于尘埃的。最后那个男人肯定地说，那一定是我的灵魂。佛祖淡淡一闪而过说，孩子，你完全错了，你的灵魂属于我。男人眼含着泪水从佛祖手中接过，打开了箱子一看，里边空空如也。他泪流满面，心碎地问佛祖说，难道我从来就没有拥有过任何东西吗？佛祖说，是的，我们人在这个世间没有任何东西是真正属于你的。那么什么是我的呢？你活着的时候每一个瞬间，那就是你的。在人间，生命就是整整紧紧的一瞬间，所以我们要过好它，热爱它，要珍惜它。活着就是成功，活着就是胜利。挣钱只是游戏，健康才是目的，解脱才是真谛呀。要珍惜你身边的人，哪怕仇人。这个世界的定律是以减法为主的，过一天少一天，哪怕你仇恨的人你见一次也是少一次。所以你把好的善良的物品好好的珍惜，你可以延长你的幸福感和延长你的生命啊。人这辈子要记得感恩三种人：能跟你同甘共苦的人，在你跌倒的时候能够把你扶起来的人，在你一无所有的时候依然不离不弃的人。记住了，对你好的人，你一辈子都别要忘记他。经常骗你的人，你一辈子都别交。清晨的粥比深夜的酒好喝，记住了，骗你的人比爱你的人会说呀。别人拆你的台，你装作不知道，这是聪明人。别人捧你的场，那是好朋友。经常批评你又肯帮助你的人，那是贵人。帮你百次不记恩，半次没帮他就记恨，这叫小人。
有一样东西比能力更重要，就是人品，就是道德。有道德的人才会有福分，所以佛法让我们福慧双修啊。